欸，我以为是猫头鹰，好肥的猫头鹰！哦，原来是雨修有画欸，赞哦！哈哈哈哈哈！这样画自己，这也太自肥了吧！哈哈，有朋友来帮简培拉送礼。 梅拉应该很高兴，没有感想啊，也不能再跟他对话，对话都开完了。有人说只要重灯的话，庆生的动物会不一样，我来试试看好了。 冲啊！欸，真的，变玛莎，哇，玛莎穿得好成熟哦，哈哈哈哈哈。今天会是一个充满惊喜的超棒生日，这时候就轮到我出场了，我得努力让这场生日派对嗨起来才行，才怪嘞，哈哈哈。玛莎的大蝴蝶结是绑在那个耳朵前面。 不知道为什么戴这个墨镜，虽然是我给他的。今天真是最棒的一天啦！哎呀，光是看着庆祝生日时的装饰就觉得好雀跃呢。该不会生日快乐的快乐就是这么来的吧？才怪嘞！ 哇，变学妹，学妹穿得像大神一样。啊，阿萨太郎，对吼，他开始叫我这个。好哦，你那个头饰蛮好看的，可是你的衣服很大吗？和你一起帮朋友庆生，我觉得很幸福哦。太好了，有这么多人来帮简培拉庆生。 每天都有庆生会就好了啊！这不是软糖讲的吗？<笑>他们个性一样，所以讲同样的话。是说你一整天都没吃生日蛋糕也是蛮厉害的。<笑>他们的那个酒是葡萄，是橘子汁哎，橘子香槟。 哇，是酥饼！哇，酥饼穿得好帅！<笑>今天是简培拉的生日哦，我们一起帮他庆生，让他觉得这是最棒的生日吧？听到了没？<笑>听到了。<笑>生日的时候为什么要吃蛋糕呢？除了蛋糕以外，明明还有很多又甜又好吃的食物。搞不好想出庆生这个点子的人是蛋糕店老板也说不定哦。听到了没？也是有可能啊。<笑> 太好了，简培拉，换了四个人来帮他庆生，应该差不多了吧？下一次有别的动物庆生，再换别人来。总之知道大家都会来就好了。简培拉太棒了，生日快乐！ 哦，怎么都是这一句啊？是不是普通个性的第一句对话都是这一句呢？不要一直盯着我房间看了，我没做什么奇怪的事情，哎呀！ 跟莎莉好好相处嘛？为什么？怎么了？啊？啊？啊？
你对摇椅感到好奇吗？并没有。以动物工学为基础设计，不是人体工学啊，是动物工学。能够紧密的包覆我的臀部，坐起来真的很舒服呢。看来我不觉得很舒服啊。看来这是动物，真的是动物工学，不是人体工学。拜了。谁？那是酥饼吗？哦，是酥饼。Techno Beat。可愛い歌。可怕的歌。学美。在写履历表。你要去履历，你是去工作了吗？大家都会在特殊技能栏填什么？我擅长的事情除了做料理跟打扫以外，也没别的了。会在上面写魔术或搞笑表演的人，认真的学美。旅游 ，Save my life， 减赔啦！你生日还要给我回礼？生日派对这种东西，不管办几次都很有趣耶。生活上琐碎的事全部忘掉，和朋友一起大吵大闹，就会觉得明年一定也是个美好的一年。这是感谢你当时陪我庆祝的谢礼哦。很摇滚的沙沙大大，安全帽。谢谢简佩拉送这个东西。旅游给什么？招财猫，太好了！哇，黑的，哎呦呀！哇，黑的好看哎，还不错，质感也蛮不错的。可惜我要把它变成金色的。手机壳改造工具，昨天发现改造那个我的设计没有办法直接改变手机上的。所以又要再花1800礼数去买这个，太坑了。惊悚歌是多惊悚。金色招财猫，完成。放这里好吗？哇，好棒，金金的，这样好了。好，这个又出现了，这还不错啊，比
比那个于世廷叫隆克斯做的那个模型好多了。白巧克力墙，毛毛细雨墙。哦，这个不错哎。哦，这个还不错，蛮漂亮的。黑巧克力地板，啊，怎么都是巧克力呀？这个中间这个叶子真的不能拿掉吗？真讨厌呐！不然的话，现在看起来好像差不多了，位置什么的也都差不多了，就是中间那个叶子很麻烦呐。还有那个十字键是不是好像往上有点往上一格，再下来一格啊？但是还是没有办法把 Game Boy 的蓝色 logo 放进去。好吧，就这样吧。那个叶子是稍微会粘到 荧幕框框，不过这样已经算是差不多了。往上往下移一格都没有办法改变那个。OK，进行改造。耶、yeah，Game Boy 完成啦！这东西怎么这么贵啊？500里数我都可以接受，1800是什么鬼？Game Boy，赞 呢！哇，你家好酷哦！竟然是车车，哎，我家没什么东西，你就悠哉的待着吧，农。约翰·兰农，兔子 T 恤怎么了？第一个竟然是跟我讲这个，穿起来活动方便，肩膀不会感到僵硬才是最重要的。哇哈哈哈！好酷哦，而且它还有一个那个悬赏单。哈哈，原来这个车子床会这样。至少聊个3次吧。突然觉得肚子饿了。我喜欢吃清淡一点的。就算肚子很饱，也会狼吞虎咽，常常动弹不得。好，早上讲2次，下午跟晚上再讲一次，应该这样子就不会让他觉得厌烦了。学美又穿这件 可我真的好后悔送他这个。学美打又阿萨代拉，听到了没有？一口气全部爆出来。你们早上都没什么好讲的。
啊！燕窝身上有跳蚤，<笑>你在看什么啊？为什么一直看那边？那我就帮你抓喽。<笑>我身上有跳蚤，居然还让男生跟我说，才发现真是太丢脸了。 欸、他有认出我是男性，<笑>有跳蚤是什么很丢脸的事吗？<笑>难道你不喜欢坐我旁边吗？可这样看不到啊，汤姆。 你可以去做一个面对镜头的地方吗？<笑>我觉得看不到，看不到我自己。爵士鼓组合真假？哇，酷啊！ 这可以改造上面有自己的那个花纹吗？哎、欸，可以耶！哦哦，酷酷酷酷酷，还可以自己的 Game Boy， 哈哈哈 SOS。 有这个熟肉好了，刚<笑>好派上用场。好，就这样吧，赞呢。学妹怎样？ 老金卖肉啦！我来找你聊天了。这座岛上有我跟你在，这座岛的和平就无懈可击啦，才怪嘞！哎、欸，他自己竟然去抓了金鱼，啊，还是人家送给他的？因为昨天有朋友来送他礼物啊。 我有邀朋友来送他礼物，在他家里多了很多东西，可能是朋友送他的，应该是。再送你一个非常不合的，竟然还有人送他纸袋头，<笑>又是钱，我不要钱啊！ 看一下，所以有人送他这个衣服，还有人送他电视哦，这个电视连我都没有哎、欸，<笑>这个小电视连我都没有，金鱼跟纸袋头到，大概这样吧，可能还有一些没摆出来吧，要可能要下一次才知道。减肥啦，你的生日真是太完美了。 我也要给软糖一件，哎、欸，他竟然有把那个俄罗斯娃娃摆出来，我要给你一件这个，哦，他也有把水果跟那个针线盒都摆出来，赞哦，这个拿去，哈哈哈，迷幻猫咪衣服，哈哈哈，因为很。 很红啊，整个都混在一起了，不过蛮可爱的，可惜没有别的颜色，我没有别的颜色，哇，又把水果跟针线盒摆出来，哎，觉得很棒。
为什么这边变成这个？刚刚他有在做东西，是不是？我可能错过了。然后他跟我要这个儿童椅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非常的不搭。<笑>室内摆设会表现出人的内心世界。<笑>我知道了，把这收起来。<笑>他突然愣了一下。安内姆汤，<笑>你要这个吗？ 哇，那兔子变好宽哦，哈哈哈，颜色真好看呢，安内姆汤。好，然后再把这个丢回去。耶，我们两个穿一样。哎。 牌啊！<笑>这个给你。<笑>你喜欢这种风格，是吗？ 钱呢？为什么一直给我钱呢？哈哈哈哈哈！恐龙蛋，好帅啊，才怪！ 好有节奏感！哎，我想跟你一起玩，你就停了，<笑>好伤人。 看看雪美身上的兔子跟我身上的兔子，<笑>不过雪美穿这件还算蛮好看的。 颜色也很搭，颜色根本就是他的颜色嘛！我厌倦了现代社会，才会在无人岛上过着自给自足的生活。<笑> 在新宝岛生活对我来说非常疗愈，但是为什么谣言会传成那样呢？<笑>要不然实际上是怎样？<笑>你没有厌倦社会生活吗？是说你有社会生活吗？法老们的社会生活？啊，酥饼竟然会在这里！你也来找虫虫吗？我也是哦。 像这样看着虫虫，时间就会不知不觉的溜走哎、欸。<笑>
他的用词都还蛮好笑。我明明是吃过饭才来的，但我发现到的时候，我的肚子却在叫。啊，你看着虫会肚子叫啊？ 点点点，突然不知道要说什么。<笑>哦，这场雨下了真久啊，不过这场雨才刚开始啊。<笑>就让对岛上十分熟悉的我来跟你说说最赞的散步路线吧。哈？哈？你在说什么啊？ 让我想想，<笑>服务处附近还蛮值得推荐的，就算是烦闷的雨天也很好走嘞。除了躲雨，也可以探头看一下服务处哦。农，你这个新人在说什么啊？<笑>哦，啊，他们应该不会对话，才刚开始嘛。 带着这个想事情，哇，好贵啊，太贵了吧！好了，总算卖掉了。 什么啊，金牌！<笑>而且他穿戴那个眼镜穿肌肉装，这是哪招啊？<笑>又是私房料理，这时候选个别的看看，汤品。 汤品吗？随时随地都能喝，我觉得很好。啊，这个主意很不错呢。如果是汤品的话，只要加入味道，<笑>还是果然还是这个结论呐、啊。<笑>那他真的是完全无视金牌。<笑>不知道最后下一次选最后一个会怎么样。 这个区域有点想要改建，虽然目前还没有什么想法，但觉得这个区域这样子不够好看，所以可能要思考一下这边要怎么改建。那么今天的动物之声就先玩到这里，感谢各位收看，我们下一集再见，大家拜拜。